哎呀，我靠！这一小锅，你说要是这小锅要是配点酒，会不会很好？有稍微有点烫，大米，我把它给泡点汤，你看，我放在上面你就看得到，不然你真的看不到，看到吧？没有了吧？没有了，啊，这大米真的是，靠，掉地上我要捡来吃。